我呢就有幸在科大讯飞的展览馆，是科大讯飞在大湾区广州市的总部啊，来跟啊我们杨红老师呢来听听这个科大讯飞的语音技术，那我顺便采访一下啊杨老师。那这里呢也是郑宇叫的创智大鳄的节目啊，这个创智大鳄节目呢，杨老师没有知道我这节目我过去拍的，没有给他信息，那这是我的不对，我将来补这个信息给杨老师。那我看到这个科大讯飞这个语音，也看到杨之光这个艺术中心的这个老总院长和校长杨红老师呢他在这个学校里所这个教的教材呀，是绝对的这个这个是比较跟传统的美术学院、传统的美术学院附中所的教育的东西都不一样，也跟报考高校补习的教育也不一样。那我想请杨红老师给杨红院长给我们解释一下，他为什么他有这个创意，能用这种设计的理念去找到一个幼儿和儿童青少年美术教育的一个方式方法。谢谢，现在请你看我讲一讲。对，讲你这个创意，为什么你要用这种创意，用这种教育方式来教儿童，而不用你是学创意的，你是学设计的，你应该知道我是什么。对，但是我不能够，其实我现在教的就是你以前大学学的东西，然后现在我们是给儿童三岁开始学习三岁创意的基础就是你大学时候的那个学科转到我们儿童学科里了，这个是以后各行各业的用得到的，各个学科的用得到的，不仅仅是艺术和设计用得到的东西，也不是专业人的专利，像是一个构建一个有创新民族跟那个国民品格的一个这么一个教育基础。很好，那我其实我这个我们的这个我们雅俗课这个学院呢，就是想开一个创智学院。这个创智学院呢，就横跨所有设计、艺术和这个理工和人文学校，任何学院任何综合大学学院的这个学生都可以来到我们这里学习用如何打开天眼、打开天脑的这种方式来启发每个人原来固有的创意基因在这个在各个这个学生的脑袋里面，和在我们一出来就与生带来的这种创意。但是呢，如果通过杨红老师他们这个幼儿的这个艺术和设计的这种创新的教材，它可以帮助这个小孩和孩子们呢，把这个与生带来的这个创智和创新和这个有这种创意的这个细胞啊，更加的激发和打开天眼，让大家能够把这个智慧发挥到淋漓之尽。我觉得这就是你的这个特点。我也以前关注的很少，这两年我经常去喵喵杨红的那个公共账号啊，在微信呢就看到他们东西是的确跟传统的教育方式是不一样的。所以呢，我觉得杨之光这个艺术教育和杨之光中心呢，它的这个教学的这个主要的这个指导方法呢，是不要用传统来束缚孩子们，用孩子们与生带来的这个创意得到启发，得到开窍。如果我理解对的话，就是这个杨之光这个艺术中心最值钱的和最核心的这个本身的创意就在这里，可以吧？我们显得还可以，好，那就你让我给你打多少分？你只能打60分。哎呦，我这60分，那就赶快把它补上。我要那最后的30分和40分，110分。来，那就请杨老师再加点给我。没你讲的是做什么用先？我讲的就是让社会上知道一下，杨之光设计中心跟我原来的跟楼瑶都是我们一起可以用上你们的创意精神、创意思想啊。楼要盖好都得大家的楼要创新吗？咁我唔想要楼好，我肯定唔识得人好啲嘛。我讲个文化不行，我翻译，这人也有这个语音智能。
我的意思说，原来杨红和这个杨志光老师都是我们的楼妖哥，那就是老朋友。那我们就向老朋友学习，容易过向我跟一个陌生人学习，所以我想杨红跟我讲讲，我就能够把这套拿去跟其他的设计的这些学生和大学生们介绍。我们不能光是学设计啦，我们要学习如何把自己的过去与生俱来的创意细胞发挥出来。与生俱来原来是有的，可是当你的进入了你的全日制的学习里面，它是一个标准化的教育，它肯定是有很多的标准化的一些答案，你就没有了，原来与生俱来的东西没有了，给抹杀了。对，那所以我现在就等于是我每个星期每个假期用点时间，就把他们原来那个固化的标签全部给摘掉，摘多少算多少。明白。你这边摘完了，那边又贴回去了，所以咱们就一直那么去循环的那么摘，实际上与生俱来的东西很快就没有了。你看图识字，看图说话，你学会了这些标签，你贴上了，所有的那些可能性也没有了，所有的创意也没有了。讲得太好。这个我们的这个现有的教育制度，把我们与生俱来的东西给抹杀了。那杨老师呢，是希望能够通过他的教育这个体系，能够把那些被抹杀的那些创智创意的细胞重新扶持回来，是这个意思？重新把它失而复得。失而复得，那我现在那30分开差不多了吗？你在说什么？我刚才说你是给我60分，我现在理解了，我给我能够把那30分拿回来一点点。这是补考。补考补考补考，我要补考。哎，补考跑掉了，我们在镜头里面就跑掉了。你一个人的，你这么大的块头。没有，我的块头不大，老何的块头大。那我们讲的差不多了哈，那就谢谢杨老师，希望杨老师这个杨志光艺术中心继续发挥它的作用，把与生俱来的东西重新再把它。这个真的是这个事情是不是那么简单的做，而且也不是那么快速能够做成一点一滴的积累的，而且这个是一种基础，是能够起到你的这个基因的改变，所以你这个创意基因如果是跟着他伴随他人生那个成长的一个过程的话呢，他以后肯定是一个有创意的人，就像你一样，是吧？但你是学这个专业的，很多人没有这个机会啊。所以我希望就是说，很多不是学专业的，您好，我是小一，有什么问题，您问我就行。那就谢谢杨老师对我这么这个吹崇，但是我也觉得杨老师的那个教育系统是非常重要，对，把这个与生俱来的东西继续把它挖掘回来，继续把它补回来，或继续把它养回来，或继续把它叫回来。那我就是我觉得这个就是杨红老师的这个最好的一个创意，这种真的是不光是创意，而且帮小孩创造智慧，把小孩与生俱来的智慧再把它培养回来，对吧？对呀。好，那就今天的采访暂时到这里啊，如果大家有什么意见，发牢骚的都可以过来啊，谢谢。你讲咩啊？